大家好，欢迎朋友们来到天意橡树养生堂，我是杰坤老师。今天继续和大家分享黄芳同学用橡树为印度小男孩化解病痛的经历。前两天我和大家分享过黄芳同学用橡树加上针灸帮助一个印度裔的小男孩大哭大闹大笑大叫，这种狂躁型的一种症状黄芳同学用橡树加上针给他调好了。那么前两天小朋友好像是感冒了，那么他的妈妈是华裔是咱们华人，他的爸爸是印度人，所以小朋友身体不舒服了，他妈妈总是带着这个小朋友去找黄芳黄芳在澳洲生活看看黄芳同学在2024级橡树学习群里的一个分享这到年底了来分享的同学就特别的多，因为经过这个大半年的学习加上每一周都会在这个学习交流群的分享交流探讨同学们基本上学会了用橡树组方来调理身体。那么大家感受到了橡树的能量以后都非常的兴奋觉得这样太神奇了所以都按捺不住激动的心情，有了这个成效，就想和大家一起分享自己的喜悦。所以现在的学习交流群里分享的气氛非常的踊跃大家已经验证了已经感触到了橡树的能量，所以用起来就更加有信心。那么我也抽时间把同学们的分享整理一下，分享给大家因为橡树疗法是一个小众，也时不时的还受到方方面面的打压，搞不好就下架了。所以我这个分享的时候也特别的小心，没办法，情况就是这么个情况。那么大家想了解这个更多的橡树疗法，那么你可以到天意橡树网天意橡树网上它有这个天意橡树网它有这么个我给大家看你的天意橡树网上它有案例分享语音分享公益视频，这个里面都这个案例比较多。因为这个网站呢是我们自己办的是一个专业收集整理这些案例的一个专用网站，也是为将来无论是国内的国外的，只要大家喜欢橡树疗法，那么你都可以到天意橡树网去翻阅查阅这些案例我觉得将会对大家有帮助的，这也是一个公益性的。因为我有一个愿望，就是我的后半生就是为宣传橡树疗法而奔走。我希望让橡树疗法早入飞入寻常百姓家，愿天下皆知一，其生民无重病，这是我的梦想，希望梦想成真。好，今天咱们分享一下黄芳同学这个用橡树帮助印度小男孩化解
发烧咳嗽的案例。黄芳是这么说的，继续分享上次分享的印度小孩，上周末发烧，没有鼻塞流涕咳嗽现象。我处方0002-003-770-080这是黄芳给这个小男孩，他有点感冒发烧了，感冒没法，有感冒流鼻涕咳嗽这个现象。黄芳给他的这组橡树了以后退烧了，烧退了，但是开始咳嗽。因为要上学，他妈妈没有带他过来，已经咳嗽1周了。他妈妈昨天带他过来，让我给他配药。黄芳是一位大夫在澳洲行医，但因为太晚了，说让他第二天早上拍舌头，拍一个舌象照片看一看，然后黄芳给他配了组橡树，让他念一念720-0220-0440-03820。结果他妈妈今天早晨发来了他拍的舌头照片，并发信息说已经不咳嗽了。黄芳就说，既然不咳嗽了，就不用配药了。这个小男孩对橡树非常敏感，每次用树都有效果，可以说是百试百灵。黄芳说，大家好好珍惜，好好应用吧。这是黄芳这个发的一个分享。黄芳分享以后这个加拿大的咱们群里有一位加拿大的学生也是2024级的学生赵林赵林给黄芳留言，这是说，黄老师您好，能否讲一下您配树的思路黄芳接到赵林的请求以后同学们为什么在这个学习群里学习橡树比较快呢？因为大家这个时间分享，然后在这交流探讨，所以这等于说是在面对面的切磋和交流。这是10月28号上周一，这个黄芳给赵林的回复我现在配树会根据脉象的太过和不及来配。首先定位哪个脏腑出了问题，咳嗽病在肺，720气为艮卦止咳，720土生金宣肺气止咳。这个大家知道，这个艮为山为止为土艮卦属土，兑卦属二，兑为肺所以这个咳嗽呢是肺上的原因，它就围绕着止咳宣肺润肺这个角度配了720。0220为兑卦，加强肺的通宣理气功能肺主宣发，肺主肃降，那么你加强了肺的功能，它的宣发和肃降自然而然就加强了。那么肺的功能加强了，那么他的身体不就好了吗？黄芳是这么说的。2为兑卦，加强肺的通宣理肺的功能，前后加单领，平衡阴阳。接下来是0440，因为当时摸脉发现左关太过，因为这个小孩原本容易大怒大笑大哭他容易激动，肝气比较旺盛肝气容易瘀滞，所以他起到用震卦数4来
平肝欠阳的作用，还是在疏通肝气。大家知道正位4主肝啊，肝主情志，肝主气机。我们这个的大哭大闹大笑，还是他的气机不通导致的。那么疏通一下气机，我们就用调来将军之官来疏通一下。那么最后一组的03820，大家知道3为离卦，为心为头，8为脾为坤卦，为肌肉，这个为脾与胃相表里啊。那么离火生脾土，润肺经，让这个气血在体内循环起来。那么我们体内的气血循环起来了，邪气自然而然就没有立足之地了。所以我们老祖先给我们讲了，扶正祛邪是我们调理身体的根基。你无论遇到了什么病痛，你就以不变应万变，我们就是调理身体，把我们的正气调理起来了，那么邪气自然而然就无处可藏。那么邪气跑了，你身体不就好了吗？但是如果我们去追着邪气去研究，那么邪气千变万化，随时随地的在变，那么你跟着他屁股后面跑，你总是抓不住的。那么我们老祖先在研究问题的时间，不是跟着病跑，而是研究人的身体扶正祛邪，把身体调好了，以不变应万变。这也就是相术疗法可以调理身体的核心机密今天就在这里分享给大家，希望更多的人能结缘相术。这是我们老祖先流传下来的智慧的结晶，是我们每一个华夏儿女都应该珍惜的宝贝。愿相术疗法飞入寻常百姓家，愿天下皆知一，其生民无重病。希望每一个同学都能和相术结缘，把健康握在自己手中。好，我是杰坤老师，谢谢同学们，谢谢朋友们，再见。